今天给朋友们分享一道非常干净鲜美的老鸭焖冬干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分享哦！干煮七味一年，获取更多美食新技能。下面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哈。把这个冬干，把这个皮削掉。冬干切放开。把这个鸭肉切一下，锅里放点油，把这个姜、大蒜倒下去，保持蒜香味，然后把这个鸭肉倒下去翻炒。放点零酒去腥味，然后把它继续翻炒，把这个鸭肉吸进这个水煮的酒香味，放点老抽、调颜色、生抽，放点盐，继续翻炒一下，然后这个鸭肉把这个香味全部吸收进鸭肉里面去，这样子的鸭肉才很香。鸭肉香，等一下冬干很香。放点热水，感谢你的支持和鼓励，朋友们，下期见。